写来学习导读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。今不见结邪无为贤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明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切阿鼻业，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苦无损益，即昧性中莫问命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入分明悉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抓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收表真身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运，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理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抓月真脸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，贫则身长披里合，道则心脏长无价珍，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，上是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涂自皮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无失意，观二缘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棒起厌轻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，中一通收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之佛体皆同，是之佛无未收，百受文字皆脑类，相向奔波失去天龙集生心月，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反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一默动静体安然，终遇风刀长坦坦，
假绕毒药与玄玄，我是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已知荣辱何忧喜？日升山自然落，沉阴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却即安居时潇洒。邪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思生天苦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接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印，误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袭，两股金幡明历历。不是雕形稀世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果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柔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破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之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河。舍妄心起真理，起舍之心成巧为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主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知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虚金刚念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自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诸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言行八万门，刹那灭界三曲诀。一切事迹非数计，以五灵觉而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经不可见。岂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怎么得？莫是说，说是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向狂惑。见法从立中直，明明佛赐毫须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图，菩提达摩为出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事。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坟。横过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
气盛偃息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混不昧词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世更尤人。亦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人。旃檀林无杂事，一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佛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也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根。灰不灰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已成好书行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此寸顿皆须行，多年狂咒风尘客。众性学错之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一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悉内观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为了应悉还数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。并益医王真得酬。在意行禅之见力，我中生年终不坏。永失犯众不无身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佛无未收，身皆懵懂。顽皮大啊！顽皮打。日日换众藏菩提。泛银沙玻璃荧光灯最洁，维摩大士顿出于恶入消霜穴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未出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诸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惑。一切圣贤如电大千沙界海中哦，一切圣贤假如电使铁轮顶上的言明终不是，日夜可乐，众猛不能坏真说。相驾真龙，随见螳螂，但不由以经。能具彻。莫将管见。为了无尽为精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点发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真是川王桃心，天真修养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，连年开悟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一线，收言显化在浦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粉岩古浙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向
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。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别人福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又有神通。满天是五方内仙下天宫。行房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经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起赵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林去成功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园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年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妓女王佩瑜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地供佛法，月会菩萨，慈悲救助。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顺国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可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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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天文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灵异、各位点选或写就导读到这里，祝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感谢王部灵任监为我们导读。